你能有今天的地位，不就是因为你帮你们律所拿到了我们集团的法务代理权吗？你把这件事办成了，我让我们集团继续跟你的律所续约，你还能继续舒舒服服地做你的何大律师。幸福大乱教授张丽颖、刘威等主演的电视剧，剧中林思义饰演的王秀玉，作为王家唯一的女儿，虽然有哥哥疼爱，父母却重男轻女，赚的钱全给儿子读书。秀玉高中一毕业就要筹谋着找工作来补贴家里日常开销，就连哥哥王庆之结婚，父母都要秀玉掏钱，这让秀玉深知只有知识才能改变命运，于是利用工作闲余时间努力学习考会计证，但等公布成绩当天，秀玉被通知之前已经领证，这让秀玉一头雾水。等幸福和秀玉来到单位，才发现万善堂的女儿万传媚顶替了秀玉的身份，拿着秀玉的证件去读大学，把秀玉困在这大山之中。看着秀玉难过的模样，幸福决定为秀玉讨回公道，于是一纸诉状将万家告上法庭。遇到身为万氏集团律师，只能站在万传家一方，幸玉更是为了钱成为万传家代理律师，拦下秀玉的诉状，站在万传家的利益上重新拟定一份不公平条约。幸福得知妹妹所作所为，当面质问幸运，结果幸运开口闭口都是钱，气得幸福怒扇他巴掌，画面超级解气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留言。